据佛教经典传，须弥山腹有一山，名前陀罗山。此山有4大部洲，即东胜神州、南瞻部洲、西牛贺洲、北俱泸州，分别有4大天王守护。南方增长天王持剑，象征慧剑斩烦恼，并保护佛法不受侵犯，代表风调雨顺中的风。东方持国天王拿琵琶，象征表行中道之法，代表风调雨顺中的调。北方多闻天王持伞，象征保护内心不受俗世污染，并可遮蔽世间，避免邪神危害，代表风调雨顺中的雨。西方广目天王持蛇，象征世间多变之意，也代表风调雨顺中的顺。4位天王组合一起变成风调雨顺。你还知道4大天王的其他故事吗？下方留言告诉我哦。